老婆，你还这么年轻，怎么会得这种病？医生说你没救了，你别害怕，老公会在你死之前带你把世界上所有新奇的东西都体验一遍，保证让你这一世不白活。睁开眼，宋川拿着病历单对着我又哭又笑。我知道哭是假的，为了挤出2滴眼泪，他的大腿估计已经被他掐到淤青。笑是真的，因为只要我死了，他马上就可以拿着我的巨额遗产和他的初恋苏浅浅双宿双飞了。10年前，我父母出了车祸，双双去世，而宋川因为被苏浅浅嫌弃，没钱踹了。我俩喝醉了酒，在街头偶遇，相互救赎。直到今天我才明白，那不是救赎，那是贪图。我贪图他的关心和爱，而他只想要我的钱。上一世的今天，我发现了他跟苏浅浅的通话记录，他跪在我面前磕了10个响头，跟我赌咒发誓，说是苏浅浅对他旧情难忘，而他的心里只有我，没有他。我没来得及查清此事，就收到了医院的病历单，癌症晚期，药石无医。一瞬间，我再也没心情去纠结这些乱七八糟的事。他说要陪我度过人生最后的时光，我同意了。直到他带着我尝试各种我从不曾体验过的极限运动，我也没觉得有任何不妥，反而感到原来生活可以如此多彩。我越来越兴奋，他却绷不住了。一次深潜，他拔掉我的氧气，任我溺死在水里。后来我被打捞上岸，人前他撕心裂肺地为我痛哭，然后他一脚一脚踹着我的尸体，抱怨我太难傻，害他和苏浅浅团聚的日子又晚了几天。最后2人甚至没有为我买块墓地，就那么一把火点燃了我的尸体，像是烧去了他们爱情中最肮脏的那一部分。就着火光，他们甜蜜拥吻，难舍难分，而我的骨灰被风吹散，我无法安息。眼下宋川迫不及待地拉着我走出医院，我没办法看着你化疗脱发再痛苦的死去，我现在就订机票，我们去蹦极，去跳伞。你这些年因为工作忽略我的时光，你都要在生前赔给我。我猛地一把甩开了他的手，宋川震惊地回过头，上扬的嘴角还没来及压下来，正咧着个大嘴冲我笑。我气得要死，用尽力气一巴掌打歪了他的嘴。宋川，你就那么想我死吗？医院的人纷纷侧目，对着宋川指指点点。这人疯了吧？老婆得了癌症，他不难过就算了，还想出去旅游。你懂什么？男人吗？想的不就是升官发财死老婆？宋川慌忙解释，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我老婆癌症晚期，已经没救了，我只是想让她在活着的时光里尽情享受，我有什么错？在她被众人唾沫包围的时候，我已经独自走出了医院。车钥匙在宋川那，我拦了辆出租车回到了家中。开门的是我和宋川9岁的儿子宋正涛。如果不是跟宋川偶遇那晚意外有了他，我和宋川也不会结婚。看到是我，宋正涛皱了皱眉，怎么是你？爸爸呢？他说过回来会给我带炸鸡和薯条。我叹了口气，小涛，妈妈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炸鸡不能老吃，对身体不好，你看你都胖成什么样了。宋正涛闻言嚎啕大哭，猛地一拳头砸在我的心口上，妈妈是坏蛋，我讨厌妈妈，我就要吃炸鸡，就要吃炸鸡。教育的话我还没说出口，宋川他妈蔡淑芬着急忙慌地拿着锅铲从房间里冲了出来，指着我痛骂，江苑你是不是有病？平常忙得没空管孩子，一回来就把他弄哭，我们宋家跟你有仇是吗？蔡淑芬一把将锅铲扔到了地上，解下围裙，拉起仅9岁就有150斤的宋正涛出了门。涛涛乖，奶奶带你去吃炸鸡，吃多少都行。我瘫倒在沙发上，抱头痛哭，自己要死了，唯一放心不下的就是这个儿子。上一世我忙于工作，每每有空想要跟儿子互动，总会被蔡淑芬岔开，他溺爱孙子，予取予求。我总想着等我再多赚一点，我就不再工作，好好在家里陪伴教育孩子，可是我没有机会了。10分钟后，蔡淑芬发来了一张在 KFC 的照片，桌面上2个全家桶，宋正涛吃得满脸油，看得我直犯恶心。紧接着一段语音又发了过来，吃了500，不晓得一会涛涛还要不要再点，赶紧转我2000。胸口还隐隐作痛，突然意识到，在这个家里，我不是妻子，不是妈妈，更不是儿媳，我只是一个提款机罢了。关掉了手机，
我回到卧室收拾衣物。人生最后的时光，我不想再同他们计较。我要一个人好好体会这世界。我在衣帽间收拾东西，门外传来蔡淑芬的破口大骂：江苑，你手机怎么关机了？我让你给我转钱，你看到了吗？不管孩子就罢了，钱你还不给，你自己说说看，孩子跟你不亲，你怪得了谁？宋川也回来了，这一次他破天荒地站在了我这边。妈，你快别骂了。凭什么不骂？他做得出还不让人说了，我早就看他不顺眼了，一天天只晓得工作，从不想着孝顺公婆。要我说你就不该找这么个媳妇儿，哎呦呦，气得我心脏疼。妈，你没事吧？快坐下，别上火了。咦，江苑呢？我哪知道，可能又去公司了吧。卧室门开了，可我在衣帽间里，宋川并没有看到我。紧接着他退了出去，可门并没有锁上，所以他们母子二人的对话清晰地传进了我耳中。妈，我告诉你个天大的好消息，上周末我们不是去医院体检吗？江苑她查出癌症了，晚期，她没几天可活了。蔡淑芬兴奋地直拍大腿，好好好，确定吗？真没救了？病历上清清楚楚地写着呢，那还能有假？等着吧，我们马上就可以得到他的全部财产，当家做主了。宋正涛闻言兴奋地大叫，是不是他死了？以后我就可以喊浅浅阿姨妈妈了。浅浅阿姨老是给我买好吃的，从来不会骂我。我喜欢浅浅阿姨，是的好儿子。等他死了，妈妈就娶了浅浅阿姨，以后你再也不用偷偷见他了，开心吧？哈哈。躲在衣帽间里，我听着门外的一切，只觉得脊背发麻。我养了整整10年的家人，包括我捧在手心里长大的儿子，根本不配为人。想起上一世宋川的恶毒，我知道如果自己就这样贸然出去，说不定他会直接朝我动手。毕竟我才查出癌症，受不了打击自杀似乎也显得没有那么突兀。于是我立马打开手机，调成静音给宋川发信息。死之前我想吃城西的包子，你可以再帮我买一次吗？就像我们刚在一起的时候那样。很快宋川抱怨的声音在客厅响起，哎，这臭娘们是真多，还要吃包子。算了，我去买给他，免得节外生枝。宋川摔门离去。我紧接着给蔡淑芬发信息，妈，城西超市的鱼最新鲜，可以去帮我买一条吗？我想吃鱼了。我知道他不会这么听话，当即转了5000过去。蔡淑芬收了钱，领着宋正涛骂骂咧咧地走了，反正你也没2天好活了，老娘就再伺候你一次。我趴在窗台上，看着宋川的车子驶出小区，蔡淑芬也牵着宋正涛走远，立马下楼打了车，直奔律师事务所立下了遗嘱。我死后，所有财产悉数捐出，1分也不会留给这些狼心狗肺的人。紧接着，我给银行打电话停掉了给宋川的副卡。这些年，他以照顾孩子为由拒绝工作，背地里拿着我的钱花天酒地。为了给宋正涛一个完整的家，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事到如今，他们以后想过什么样的日子，就付出什么样的努力吧。所有事情办妥后，我飞往海岛，准备享受属于自己的最后时光。经过10几个小时的长途飞行，我落地世界上最美的小岛。阳光洒在我身上，似乎所有阴郁一扫而光。酒店管家早早在机场等着，他微笑地接过我手中的行李，领着我上车，热情地给我介绍着海岛上的风土人情。我不禁想起上一世，宋川带着我到处玩，尽管我的财产已经足够他们后半生衣食无忧，可他一切行程也都还是可着便宜的订，真是1分钱都不舍得花在我身上。如果被他知道我现在住的酒店10万1晚，很难想象他的表情会有多精彩。想到这里，我打开了插着国内电话卡的备用机。刚一打开手机，宋川的电话就打了过来，他的声音里夹杂着抑制不住的愤怒。江苑，你知不知道你快死了？你跑到哪里去了？还不赶紧给我滚回来！他的声音震耳欲聋。还好身旁的管家听不懂中文，我才免于尴尬。听着他咆哮的声音，我更加后悔10年前自己怎么就一时冲动选了这个玩意儿。见我没说话，宋川冷静下来，缓和了语气，对不起老婆，我就是太担心你，你现在情况特殊，身边没人照顾怎么行？你在哪里？我来找你。不用了宋川，
剩下的日子我只想一个人待着。宋川愣了一瞬，试探着道：老婆，你是在哪家医院治疗吗？化疗很痛苦的。不想再听，我打断了他，没有，我在国外度假。电话那头的宋川明显松了一口气，语气都轻快了许多。那好吧，老婆，你怎么开心就怎么来，我会照顾好家里。对了，你给我的银行卡怎么突然刷不了了？可能是因为我突然异地被冻结了吧，等我回来再去银行帮你处理这个事。没别的事，我先挂了。好的，老婆，如果有哪里不舒服，一定要告诉我。看着他的信息，我不禁冷笑，告诉他，好让他开香槟庆祝吗？傍晚，我在酒店里拍到了海上绝美的落日。我发了朋友圈，没一会儿就收到了宋川的连环轰炸。老婆，你这是在哪呀？老婆，这酒店是不是很贵呀？也就10万一晚吧。10万？老婆，那可是我们家1个月的生活费呀。老婆，你还要住几天呢？要不你赶紧回来吧，孩子想你了。老婆，你可不能这样，就算你的生命就快走到尽头，可我们不还得为孩子打算吗？你把钱都花了，以后孩子怎么办呢？孩子不是还有你吗？回完消息后，我将宋川的对话框设置成静音，放到一边。每天固定发一条奢靡享受的朋友圈，我就要让他看得到得不到。我辛苦赚的钱，就算是死也不能便宜他。宋川每天睡醒了就给我发消息，有哀求，有威胁，有咒骂，中心思想不过一个，让我别太自私，得把钱留给活着的人。我全当他放屁。整日阳光沙滩，鲍鱼龙虾。直到有一天，尽管我手机开着静音，迷迷糊糊之中感觉手机忽明忽暗的闪了一整天。一觉睡醒之后，我接起了电话，电话那头传来宋川颤抖的声音：错了，都错了，病历拿错了，癌症晚期的是咱妈，不是你。江月，你快带着钱回来呀，我妈需要动手术，这病再也耽误不得了，她会死的。宋正涛也在那头直呼我的名字：江月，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赶紧把我家的钱交出来，要是你害死我奶奶，我要让警察把你抓走，枪毙你。一瞬间，我睡意全无，不顾那头的咆哮，我挂断了电话，火速换好衣服前往当地的医院。体检完后，我忐忑地坐在门口等着结果，全身都止不住颤抖。如果能活下来，该有多好。后来医生拍着我的肩膀，用蹩脚的中文说我健壮如牛。我高兴地跳脚，却也觉得他大可不必如此形容我。这样的话，跟宋川离婚的事就该提上日程了，而且我一定得让他净身出户。等我从国外回到家的时候，宋川冲过来，一把抓住了我的肩膀。他双眼猩红的责备：你怎么才回来？我妈要是死了，你负得起责吗？卧室里传来呻吟的声音，我震惊蔡淑芬竟然还在家里，你还没送你妈去医院？宋川脸上闪过一丝心虚，又梗着脖子厚颜无耻地道：什么你妈我妈的，那是咱妈。你把家里的钱都带走了，我拿什么送她去医院？好了，别耽搁了，你赶紧打电话联系最好的医生，赶紧送咱妈去医院。看着宋川的脸，我突然觉得相伴10年的人是那么陌生，我好像从未真正认识过他。见我没有反应，宋川抢过我的包：你的银行卡呢？他翻找了半天，发现包内只有一份离婚协议，恼羞成怒的他一把撕毁了协议，怒道：你竟然想跟我离婚？你凭什么跟我提离婚？我懒得跟他吵，今天回来就是为了赶他们一家离开而已。门口我请的保镖已经等候多时了，房子是我婚前买的，自从跟我结婚后，宋川没有上过1天班，所以房子里面的东西也都是花我的钱买的。于是我毫不客气地让保镖将宋川丢了出去，再让人把床上几乎要疼晕过去的蔡淑芬抬了出来。不过短短半月未见，原本虎背熊腰的蔡淑芬已经瘦脱了相。她蜡黄的脸上满是皱纹，眼皮耷拉着，看向我的眼神却还是一如既往的怨毒。江苑，想跟我儿子离婚可以，你给我净身出户，敢带走1分钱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。我看了一眼门口被拦住无能狂怒的宋川，对保镖说：把宋川丢到小区外面，这老太婆送去医院吧，别的就不用管了。宋川母子2人被抬走后，家里又恢复了宁静。我正打算泡个澡好好休息一下，却感到脊背发麻。
回过头，9岁的宋正涛恶狠狠地盯着我，趁我还没反应过来，他猛地向我冲来，拿脑袋撞上了我的肚子。我跌倒在地上，捂着肚子蜷缩成一团。宋正涛指着我痛骂：“你这个坏女人，我要跟爸爸和奶奶在一起。”话落，他跑出去追赶宋川。看着他吭哧吭哧离去的背影，我在心里彻底放弃了这个小孩。可我没想到的是，不过1个小时，小区保安带着哭腔给我打来电话：“姐，你赶紧下来看看吧。”是宋川带着宋正涛把刚送到医院的蔡淑芬又给弄了回来。我跟保安打过招呼，他们进不来，就那么让蔡淑芬直愣愣地躺在小区大门外。外面可是38度的天，地板都快能摊鸡蛋了。见围观的邻居越来越多，宋川父子开始了他们的表演。只见他们一左一右跪在蔡淑芬身旁，一个哭一个喊：“儿子不孝啊，妈妈！娶了个恶毒的泼妇，害得你都癌症晚期了，还要被扫地出门。呜，他还偷走了家里所有的钱，不让我带您去看病。你要是死了，我也不活了。”他撕心裂肺，声嘶力竭，引得众人抹泪。人群中有人看到了我，随即一群人义愤填膺朝我冲过来：“你这女人心怎么那么黑？那可是你老公的妈呀！我认得她，住别墅区的，可有钱了。真是越有钱的人心越黑。哼，搞不好他那些钱也是黑心钱。走，我们今天一定要让他给老人家一个交代。”我被包围得水泄不通，周围众人的口水几乎要将我淹没，他们推搡着我一步步往小区门外走去，逼我给宋川一个交代。透过人群，我看到宋川小人得志的笑，他未免也高兴得太早了。大家先请静一静，我有话说。看着一个个宛如正道的光，急着要审判我的邻居们，我丝毫不慌。事实都摆在眼前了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别狡辩了，我们知道你们家是你赚钱，可你赚的钱都是夫妻共同财产，你懂吗？就是都什么年代了，难道就非得男人在外赚钱养家？告诉你，你今天不把钱交出来给你婆婆看病，你休想离开。众人七嘴八舌，吵得我脑袋疼。地上的婆婆更是嘴皮干裂发白，看上去要死不活。尽管大家都在为她发声，可也都觉得晦气，没有一个人愿意触碰她，把她抬到阴凉处，就这么大剌剌的让她晒在太阳底下。在邻居的催促下，我回过神来，咱面对面进群，我有证据发给大家。尽管众人都很不屑，但八卦之心人皆有之。很快群里突破了1000人，不只是周围的邻居，还有隔壁小区，甚至是邻居的朋友们，也都通过分享扫进了群里，准备接收我的惊天大瓜。没过一会儿，人数破万。我查出癌症那天在家里，宋川跟他妈还有我儿子的对话录音发到了群里。一时间，周围再没半点嘈杂的议论与指责，此起彼伏的都是我发到群里的录音。地上的宋川也跪不住了，他站起身来大声地骂我：“贱人！”骂完就想扑过来抢我的手机，奈何跪得太久，腿麻。他扑通摔了个狗吃屎，直直地倒在我面前。他怨毒地抬起头，我朝着他莞尔一笑，又没过年，怎么行这么大礼？我可没有红包给你。我靠，这男的也太贱了。有人听完录音发出一声怒喝，紧接着大家开启了新一轮的议论。吃老婆喝老婆的，还盼着老婆早点死，好拿着老婆的钱娶小三。哦，我要吐了。那儿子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竟然还想着亲妈死了认小三当妈，要是我生了这样的逆子，我一定掐死他。越说越来气，有正义感爆棚的大哥想要冲上来打宋川，推搡之间，我不小心一脚踩在正打算站起身的宋川脑袋上，觉得不够劲，我又不小心在他脑袋上来回碾了几下。尘埃落定，我功成身退。看着围观宋川一家的人越来越多，我满意的笑了。只有知道真相的人越多，我离婚才会越顺利。人群中有人回过头对我招手：“放心吧，妹子，这男的以后我见一次打一次，这种败类休想进入我们小区。”谢谢大哥，您真是个好心人。大哥憨厚地摸了摸头，转过身去，又狠狠踹了宋川一脚。大家你一拳我一脚的围殴着宋川，都忘了还被暴晒着那奄奄一息的蔡淑芬。终于有人发现蔡淑芬不知什么时候死了。宋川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：“妈！”众人一哄而散，
宋川哭到力竭声嘶，随后报了警。蔡淑芬是癌症晚期，没有得到治疗病死的，跟众人没有任何关系。而宋川也只是一些皮外伤，警察判定在场动了手的人赔偿点医药费就行了，几百块的事儿我出了。在那之后，不论宋川怎么找我，我都没有搭理过他，连带着宋正涛也一并不理。他日日发着恶毒的短信咒骂我，要我为他妈的死买单。我不回复，他只当我心虚了。其实我一直安排私家侦探跟着他，只有他认为我怕了，才会肆无忌惮地跟小三相处，我才能掌握足够多的证据跟他离婚。1个月后，法庭上，宋川言之凿凿地控诉我隐藏夫妻共同财产，导致了他妈的死，要我净身出户。就连宋正涛也哭着喊着要跟爸爸说我是个狠毒的妈妈。就连小三苏浅浅都坐在陪审席上得意地看着我，那模样就像是我的一切马上都会被他据为己有一般。等他们父子2人浮夸的表演结束后，我也提交了自己的证据。这些年家庭的开销十分大，我一个人养活一家老小本就不易，几乎日日泡在公司里。而宋川靠着从我这里骗钱，竟然在市中心给苏浅浅买了一套高级公寓。被我赶出去的这段日子，他一直住在苏浅浅那。而他和苏浅浅竟然还有一个女儿，跟我的儿子一般大。他们带着我的儿子肆无忌惮地出入商场游乐场，俨然就是一家人。证据确凿，法官判了宋川净身出户，就连苏浅浅名下的那套公寓也判给了我，还有给苏浅浅转账的100多万，通通的还。可他们惦记着我的财产，平日花钱大手大脚，余下的钱并不多。苏浅浅哭着被强制要求悉数转给我，她的卡也被冻结，以后她账上的每一笔钱都会先被银行拿来偿还欠我的债务。我本以为事情就这样结束，在离开前，宋川却猛地给我跪下了，他一手抱着我的腿，一手指着苏浅浅哭喊，都是那个贱人勾引我的，老婆，你要相信我，我爱的是你，我和涛涛不能没有你呀，老婆，我不想跟你分开，你别不要我。我没有任何动作，因为我看到苏浅浅已经崩溃到像斗牛般红着眼，朝着宋川冲过来了。他一脚踹翻了宋川，痛骂：宋川，我等了你整整10年，现在好不容易可以在一起了，你竟然为了钱要跟我分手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我不好过，你也别想过好。宋川不甘示弱地站起身，我呸，当初你不是为了钱离开我的吗？要不是那个富商发现你怀孕把你踹了，而我又娶了个有钱的，你会心甘情愿给我当10年的小三？啊，我跟你拼了！两人不顾众人的眼光厮打在一起，到底男女力量悬殊。宋川打断了苏浅浅3根肋骨，被关了进去，而苏浅浅也被救护车送进了医院。令我没有想到的是，宋正涛竟然在救护车关门的那一瞬间跳上了车。我知道，就如我不想要他这个儿子一般，他也不想认我这个妈，那就随他去吧。日子又恢复了宁静。1个月后，一个陌生号码打到了我手机上，我接起，电话那头竟然响起了苏浅浅的声音，大抵是伤好了。他的语气一如既往的令人厌恶。江苑，你这个妈当的可真失败，你儿子都不要你，他跟我可亲了。哦，是吗？那这儿子送你好了？什么？听我这样讲，电话那头的音量陡然拔高，我只好将手机拿远一点。苏浅浅接着咆哮，那可是你亲儿子，你就不管了？不管也行，生活费你得出吧，1个月10万就行，还跟以前一样，你看什么时候打到我的卡上。懒得理他，我挂断了电话。为了不受打扰，那天过后，我索性换了号码。如果有一天宋正涛知道自己错了回来找我，我会养他到18岁，但我再不可能像从前一样爱他了。又过去了几个月，我在小区门口被一个小男孩撞倒了，他一边喊着妈妈，一边猛地朝我冲过来。我仔细一看，宋正涛。不过短短几个月的光景，原本白白胖胖肥头大耳的宋正涛变得又黑又瘦，头发又长又油，贴在脸上一缕一缕，身上散发着阵阵恶臭。不知为何，我看他这样，没有半点心疼，反而捂着鼻子将他推远。宋正涛满眼受伤，难以置信地问：妈妈，你不喜欢涛涛了吗？涛涛已经好久没有吃过饭了，妈妈你带我去吃肯德基好不好？呜，妈妈。
经过半天的询问，我终于知道是苏浅浅派他来找我要钱的。他说前几天有一群凶神恶煞的叔叔去找苏浅浅要钱，苏浅浅不给，就被人家追着打，还说那是宋川欠的钱，都花到他身上了，要是过几天再不还钱，就要杀了苏浅浅。苏浅浅只得连夜带着宋正涛逃跑。我忽然想起，宋川刚跟我结婚的时候便欠了高利贷，是我帮他还的。那时他告诉我说，这些钱都是前女友用他的身份证信息带下的。我只当他是受害者，从未责怪过他。现在想来，他是惯犯啊，毕竟宋正涛是我儿子。无可奈何之下，我还是将他带回了家中。他清洗干净后，又找我要肯德基。我给了他2个大馒头，爱吃不吃，估计是饿坏了。他拿着馒头狼吞虎咽，填饱肚子后，他抬起头，理所当然地问我：“你什么时候拿钱去救浅浅阿姨？”我郑重其事地看着他，如果你还想在这个家里待着，就不要再跟我提他。自从宋正涛回家后，我总感觉哪不舒服，于是在家中装了监控。没过2天，还真让我发现他竟然偷偷拿出了手机，苏浅浅正跟他开着视频，教他如何偷我家值钱的东西。我赶回家的时候，他俩还没结束。宋正涛手中的垃圾袋已经装了好多我的首饰，我一把抢过他的手机，对着那头披头散发犹如过街老鼠一般的苏浅浅厉声道：“你要是再教坏我的孩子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”哈哈哈哈，你的孩子？苏浅浅像是疯了一般，笑得前仰后合。你的孩子？苏浅浅，你以为你赢得过我吗？我告诉你，你的孩子，你的女儿已经被我拿去抵债了，哈哈。不信，你等着，我这就给你看。不自觉的，我的指甲已经深陷进肉里，颤抖着等待着苏浅浅的审判。他掏出另一个手机，点开视频，一个跟宋正涛差不多大的小女孩蜷缩在墙角，她又瘦又小，穿着不合身的破烂衣服，满身满脸都是淤青和伤痕。她哭着对录视频的人说：“妈妈，我会听话，我会乖，你不要生我的气好不好？”我头痛欲裂，开始耳鸣。苏浅浅的声音忽远忽近，她癫狂地道：“看到了吗？这才是你的亲生女儿，这些年你捧在手心里的宋正涛，那是我的儿子。”哈哈，你个白痴！他在哪里？他马上就会被卖进大山里，给人家当牛做马，生孩子，受尽折磨，你一辈子也找不到他。苏浅浅挂断了电话，随后关了机。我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痛打了宋正涛一顿，终于得知了苏浅浅的藏身之处。我立马报警，跟着警察一起去找。宋正涛毕竟只有9岁，路线记得并不清楚，直到天擦黑，我们才终于在山脚的一个小木屋里找到了苏浅浅。大概是东躲西藏的日子太难过，苏浅浅看到警察并未反抗，而是老老实实的把一切都交代了，包括那个威胁他的高利贷团伙。警方一查，立马得知这一伙人还涉嫌拐卖儿童。警察带着我一路追赶，终于在高速路口拦下了那一伙人。那天被解救的儿童足足有12个，差一点他们就会被卖往各个大山。一上车，我就看到了最后面的那个瘦弱的小女孩，尽管她的小脸很脏，眼睛却亮得像星星。只看她一眼，我便知道她就是我的女儿。我流着泪，一把将她拥入怀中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妈妈来晚了。后记：宋正涛被我丢进了孤儿院，我给女儿取名叫江星星，希望她以后永远灿烂。直到把她带回家，我才知道9岁的她一天书都没有念过。她被苏浅浅终年藏在阴暗的小房间，每天一碗馊饭吊着她的命。她时常战战兢兢，我花了很长时间带着她四处旅游，想通过对大自然的感受，告诉她这个世界并不是那么阴暗。后来她也会轻轻吻上我的脸颊，会扑进我的怀里对我撒娇，会轻轻地跟我说：“妈妈，我爱你。”